今天给大家讲个发生在40多年前的不明飞行物事件。很多小伙伴会说 UFO 只会出现在美国，然而这次它却出现在了英国，而且是在一个军事基地附近。当时基地中前后共有数十名官兵目睹了这架 UFO， 其中1人甚至跟他有过亲密接触。但从那之后，英国政府对此次事件进行了严密的封锁，直至1983年，英国的世界新闻报上刊登的一篇名叫 UFO 降落在萨福克郡的报道，才使得它被世人所知。但直至今日，本事件仍没有一个详细的说明，而英国政府也一直未能解释清楚，所以它也被称为英国版的罗斯威尔事件。时间回到1980年12月26日夜里，在英国伦敦东北部伍德布里奇文特沃塔斯皇家空军基地中，2名巡逻士兵持着手电正在附近巡逻。该基地是由英国供美国的空军驻扎，此时的美苏冷战还在继续。有传言说基地中可能藏有战略性核武器。凌晨3点左右，当2名巡逻士兵来到基地东门时，他们注意到奇怪的一幕，在距离基地约300米的蓝道深森林上空，一道红蓝相间、变幻不定的光正在闪烁着，几乎照亮了整个森林。2人的第一反应是可能有架飞机遇险了，正在紧急迫降。他们决定过去一探究竟，便驱车驶入了森林，朝那束奇怪的光线而去。行驶了一段距离后，一截倒塌的树干横在路中间挡住了他们的去路，2人便拿着手电筒步行继续向前走去。到达后，他们并没有在现场发现什么飞机残骸之类的，但前方不远处一道亮眼的白光向他们照来。2个人感觉有些不对劲，便立刻驾车返回基地向上级报告此事。返程途中，2人能明显地感觉到空气中强烈的静电，这让他们感到非常不安。回到基地后，巡逻兵立即打电话将此事告诉了指挥中心，并询问刚才有没有收到飞机坠毁的报告。确认情况后，他们派来了空军老兵吉姆·潘尼斯顿中士前来了解情况。顺着2人的手势，潘尼斯顿看到了森林中那道奇怪的光，正在一闪一闪的。他怀疑那会不会是一架被击落的 A-10 油猪攻击机，但巡逻兵坚定地告诉他并不是，而是看起来像是一架不明飞行物降落在森林中。潘尼斯顿觉得这俩货可能是假酒喝多了，便打电话给指挥中心询问附近是不是发生了坠机事故。得到的回复让他大吃一惊，指挥中心告诉他没有任何失事飞机，但他们刚刚发现了一个奇怪的目标，可很快就从雷达上消失了。潘尼斯顿立刻警惕了起来，如果这玩意儿既不是美国的，也不是英国的，那会不会是苏联派来的间谍飞行器？于是潘尼斯顿决定与2名巡逻兵驱车前往森林中进行调查。很快，3人来到了事发地点，一束刺眼的光在森林中闪烁着，树木被橙色的光芒照亮。由于道路十分泥泞，吉普车没法再往前开了。潘尼斯顿通过对讲机告诉基地中心，他们将步行前往事发地点，但此时对讲机好像被什么东西屏蔽了信号，声音断断续续的，无法工作。潘尼斯顿决定和巡逻员巴勒斯前去查看，另1人则留在吉普车上。此时周围的一切寂静的可怕，突然一群乌鸦从树林中窜了出来，把他们吓了一大跳。紧接着，森林中所有动物似乎都受到了某种惊吓，它们到处乱窜，发出了刺耳的叫声，把几人吓得不轻。但很快一切又恢复了寂静。潘尼斯顿看着一旁被吓傻的巴勒斯，便独自继续前进。当他循着光亮来到发光物体数米开外时，眼前的景象让他惊呆了。只见一个奇怪的物体正漂浮在前方的一小块空地上，物体的外围由一层色彩斑斓的立场笼罩着，时不时变换着颜色。潘尼斯顿鼓起勇气闯进了这个立场内部，惊人的一幕出现了，他看清了这个神秘物体的全貌。它呈三角状，浑身漆黑，表面十分光滑，像是玻璃材质。此外，神秘物体的外壳闪烁着不同颜色的光芒。潘尼斯顿回头看了看巴勒斯，惊讶地发现他正站那儿一动不动，他俩相距近数米远。巴勒斯被一束光锥笼罩着，目不转睛地盯着前方。尽管潘尼斯顿大声呼喊着他，但巴勒斯始终没有反应。没办法，潘尼斯顿现在只能靠自己了。他转身继续研究这个神秘物体。不得不说，这玩意儿既神秘又让人情不自禁的着迷。潘尼斯顿不停通过对讲机试图联系基地中心，但始终无法收到回复。在神秘物体的左侧，他发现了一些奇怪的符文标记，这些符文有点像古埃及的象形文字。他忍不住用手去摸了摸，触感像是介于金属与磨砂玻璃之间，手指所到之处都亮了起来。这难道真的是外星人的飞行器吗？潘尼斯顿立即拿起随身的相机拍下了这些符文，可就在这时，飞行器发出了一道刺眼的亮光，随后他身边的一切都变成了一串串1和0组成的二进制代码，这画面有点像《黑客帝国》中的情节。渐渐的，所有代码都融合在了一起，变得越来越亮。紧接着，飞行器开始从地面慢慢升了起来，
在升到树梢之际，瞬间以一个难以置信的速度消失在了空中。随着飞行器的离开，照射在巴勒斯身上的那束光也消失了。此时他才回过神来，但不知道刚刚发生了什么。随后，几人乘坐吉普车驶回基地，但一路上他们什么也没说，就这样默默地坐着。回到基地后，潘尼斯顿向上级报告了这件怪事。第二天清晨，他和那2名巡逻兵再次回到事发现场，在飞行器停放的地方，他们发现地面上有3个凹痕，这可能是飞行器的3个支架压出来的。除此之外，他们还注意到空地上方的树枝也被折断了许多，而且也呈3角状。该事件发生后，立即引起有关人员的注意，潘尼斯顿等人对其进行了详细的汇报。然而这事并没有到此结束。12月27日晚上，这架 UFO 再次在蓝道深森林现身。几名正在基地东门巡逻的哨兵看到附近上空闪烁着5颜6色奇怪的光芒，紧接着，这个物体以极快的速度在空中不停瞬移。他们立即将此事告诉了塔台，结果塔台回复说，他们早已经观察这个物体近2个小时了。这件事很快在基地中传开。12月28日晚上，伍德布里奇的军官俱乐部中，大家正在举行庆祝节日的晚会。此时，布鲁斯·英格伦中尉急匆匆走进了俱乐部，看起来很慌张。他告诉大家，那个神秘物体又回来了。基地副指挥官查尔斯·哈特尔中校将他拉到一旁，问他发生什么事了。听完英格伦中尉的报告后，哈特尔中校立刻组建了一支小队，携带武器、摄像机、夜视仪以及盖格计数器前往目击地点。来到事发地点后，哈特尔中校对现场进行了放射性测试，发现这里的辐射值明显超出了自然环境的平均值，这让哈尔特十分困惑。神秘物体就在蓝道深森林里，不断地发出像太阳一样的光芒。哈尔特还注意到，附近农场里的动物和森林里的野生动物十分躁动，发出很大的叫声，好像受到了某种惊吓，这很不寻常。哈尔特带着士兵继续向前摸索，突然，他们被眼前的一幕惊呆了。前方数十米处出现一个类似金字塔形状的物体，上面还有一只巨大的眼睛，仿佛在向他们眨眼。通过夜视仪观察，这只眼睛外表发着光芒，但中心却是明显的暗黑色。这时哈尔特中校命令其他人悄悄地接近神秘物体，但他好像有感知一样，开始上升。到达树梢后，一束刺眼的亮光从物体下方发出，照向地面，几人顿时被吓得不敢乱动。随后，神秘物体以惊人的速度飞向天空，消失在了他们的视野。而刚才那道光束在地面上留下了4、5个亮白色的光点。大约1个小时后，这些光点也化作一道光束，消失在了寒冷的夜空中。虽然当时潘尼斯顿用相机拍下了一些照片，但洗出来后才发现，照片中所有影像都被雾化了，根本没有一张能看清楚那个神秘物体。从1983年起，蓝道深森林 UFO 事件一直吸引着全世界的目光。然而至今为止，人们依然无法解释美军士兵在英国蓝道深森林上空看到的一切。这到底是集体性欺骗，还是冷战高压下的集体性精神病？是因为服役枯燥而虚构出的一则恶作剧，还是如目击者所言，是真实发生过的一起目击事件？在美国、苏联、英国都有类似事件发生，然后又被政府掩盖起来，事件细节被编为最高机密，使得真相更加扑朔迷离。